好的，观众朋友们，欢迎收看这一期超级无敌热血激烈、残忍刺激的电钻格斗大赛。16位来自世界各地顶尖的电钻选手已经就位了，他们即将将钻头牢牢地锁在一起，进行激烈的缠斗，直到一方损坏退出比赛才会停止。最终只有1位选手能够活下来，成为我们的电钻之王。可以看到16位选手被分成了4组，首先 A 组的2位美国参赛选手美沃奇和哈特，还有2位德国老将弗莱克斯和赫克利斯也是俗称的大力士，都是非常知名的品牌。B 组有2位来自日本的选手，分别是第1位的木田和第3位的利欧比，而24位是来自美国的世纪和美国的考伯特。C 组更是猛将云集来自德国的博士、美国的工匠、美国的鲍尔和德国的迈太保，4位都是知名的电钻品牌。那最后是 D 组，全部都是美国品牌，分别是里奇、卡特、百德和德威。好的，所有选手已经准备就绪，投出你们手中的硬币，并把你们觉得最终会获胜的电钻名字打在公屏上。好的，第一场比赛由美沃奇对战哈特，2位选手已经准备就绪，比赛开始。2位选手同时开转，哈特弹射的更高，哦呦，电池直接飞出啊！仅仅一个照面，哈特的电池直接飞出，失去动力之后被美沃奇暴揍。可以看到他的电池卡口已经破碎，被淘汰出局。我们恭喜美沃奇顺利晋级。第2场比赛由德威对战百德。好的，比赛开始，一个照面啊，落地2下翻转，德威就将百德的电钻头直接拧了下来。恭喜德威成功晋级。接下来这场比赛由马基塔木田对战世纪。好的，比赛开始，2位选手高速的甩动，可以看到转速差不太多势均力敌，2边的电池也都非常的牢固，动力全开，有点偏向场边了。裁判将2位选手踢回场中间。可以看到2位选手真的是势均力敌啊，转速都有所下降，开始扭力的对决，强力相持，谁能走到最后？比赛结束，世纪的电机停止了转动，恭喜木田成功晋级。接下来的比赛是迈太保对战鲍尔，比赛开始，双方腾空而起，哎呀，鲍尔的电池直接飞出场外，失去了动力，比赛结束。可以看出电池的锁止也是这项比赛非常重要的技术指标第5场比赛由博士对战工匠，选手准备就绪，比赛开始。双方一上来就直接躺倒较力可能要重新摆一下，突然启动，拔地而起，空中的斗力，哇，双方的转速和动能都非常的夸张，把场边的围栏都撞倒了。裁判再次控制一下双方的位置，回到擂台中间，转速真的非常的夸张，可以感觉到博士的速度好像更快空中转的圈数更多，完全没有衰退的迹象。可以看到工匠的钻头脱离了，可以看到电机并没有受到损伤，还能够正常的使用，只是没有锁紧。那我们要再来一轮决出胜负。好的，博士和工匠的第2场比赛，选手已经准备就绪，比赛开始。双方依旧是凌空飞起，超高速的转动，但是博士一个发力，直接把工匠的头扯掉。比赛结束，博士成功晋级，工匠这边也是非常的惨烈零件碎了一地，钻头直接被拧断。接下来则是由利欧比对战考伯特。好的，比赛开始，一个瞬间利欧比的电池飞到10万8千里以外，恭喜考伯特轻松晋级。好的，接下来是里奇对战卡特的比赛。比赛开始，哇，卡特非常的暴力一个翻身直接把对方的头扯了下来，里奇被淘汰，卡特成功晋级。16强小组赛的最后一场由弗莱克斯对战大力士。比赛开始，一上来双方动力全开，有点势均力敌的味道，可能要打成一场持久。是谁的电池脱出了？蓝色大力士的电池脱出了，非常可惜感觉他的竞技状态还是非常不错的，但是电池确实是一个大问题。再次恭喜弗莱克斯成功晋级，那至此8强全部诞生。屏幕左侧的是卡特、德威、考伯特和木田，右侧的是迈太保、博士、弗莱克斯和美沃奇。好的，那么接下来就是8强的比赛。为了增强观赏性之后的比赛当中，如果有选手电池飞出但本体并未受损，能够正常运转的电钻可以有第2次的机会，但是如果第2次还是电池飞出，哪怕能够继续比赛也会被判负。这就类似于拳击比赛当中一个回合内被连续击倒2次，哪怕你还能打，裁判也会判你输。好的，那么8强的第1局比赛由卡特对战德威。比赛开始，双方弹射而去，一块电池应声飞出，是卡特的电池但本体并没有受损，那还有一次机会。比赛开始，这电池像冲天炮一样被甩飞到10万8千里，卡特连续2次甩飞电池被 TKO 淘汰出局。好的，接下来是由木田对战考伯特，2位选手面板数据都很强空中投放的开场。比赛开始，木田的转速非常快，空中连续的翻转每一次腾空基本都能转3到4圈，
增加扭转，施加压力。但是考伯特应对的也不错，暂时没有出现颓势。双方势均力敌，不断的旋转。目前连续的高攻速压制，调整位置，将对方甩到场边。裁判触角干扰，将两位选手踢回场中间。连续的720度空中死亡翻滚。哇，目前势头非常的猛，连续的超高攻速压制，没有任何的颓势，连中间的连接杆都出现了弯曲。连续的压制，不断的将战场拉至场边，利用场边狭窄的地形发起进攻。连续的死亡翻滚，目前非常的有压制力。但是考伯特还在坚持，双方的目前的头自己断了，哇，耐久出现了问题，连续的高攻速还是让自己的耐久出现了问题，最终在龙边发起最后猛攻的时候没有坚持住，断头了。那恭喜考伯特成功晋级。好，接下来是由麦太保对战博士。比赛开始，双方开始对攻，可看到扭矩非常的大，弹射的非常之高。麦太保空中连续发力，将博士甩向场边，但是哇，博士直接一个地躺十字固把对方的钻头绞断。比赛结束，博士成功晋级。好的，接下来的比赛由美沃奇对战弗莱克斯，选手准备就绪。比赛开始，美沃奇连续的翻转进攻，将对手拉到了一边。空中的连续换位，可惜弗莱克斯的电池飞出，但是本体看上去并没有什么损伤。比赛还在继续美沃奇这个时候什么意思啊？突然开始了霸凌趁着对方没有电池，对着对方一顿狂甩，甩得弗莱克斯头昏脑胀。这个行为不提倡不提倡，有违体育道德。好的，第二次交手，比赛开始，美沃奇依旧连续的发力，这次不仅加上了旋转，还有前后的冲击，主动将对手甩到场边。但是弗莱克斯也在找回位置，尽量不要撞到边墙。双方开始斗力，哇，弗莱克斯直接将对手顶到场边，但是美沃奇一个翻身脱离了控制。这一下斗力是势均力敌，再次回到旋转当中。弗莱克斯侧身的前后震动，干扰对方，将对手甩来甩去。美沃奇有样学样，双方开始地躺式的进攻，这回合耐力都完全发挥了出来电池也没有松动的迹象。美沃奇再次发力，连续的空中旋转进攻，不断的摔对方电池的位置，但是弗莱克斯电池这一把非常稳固，没有丝毫的松动迹象。再次顶到场边，双方还要斗力吗？突然空中一波以快打快，哇！双方一波高速的交手，弗莱克斯再次发力，把美沃奇顶到场边，试图压制，但是美沃奇再次翻身回来，占据场内中间的位置。两边的耐久都远远超出了我们的想象，比赛还在继续，转速都没有衰减的意思。再次回到场地中间，美沃奇开始不断的震动底盘，前后的冲击进攻，会有效果吗？弗莱克斯见招拆招，并没有受到太大的影响，双方还在继续的猛攻，双方占据了宇宙的尽头，大道都磨灭了。终于双方分开了。是美沃奇这边的螺栓松了，脱钩了，但是两位选手的机体并没有什么损伤，比赛还能继续。第三场比赛开始，弗莱克斯空中被拧断，美沃奇没有给弗莱克斯进入地面的机会在空中一个发力，直接将对方拧断。确实地面的缠斗太过激烈，刚才应该也是受到了不小的损伤。弗莱克斯也是大意了，没有想到对方落地之前会有这样一个突兀的发力。那恭喜美沃奇成功晋级。好的，那么4强选手已经诞生，分别是德威、考伯特，还有美沃奇和博士。那4强的第一场比赛由德威对战考伯特。比赛开始，我们再次拉高了释放距离，双方进入地面。在落地的瞬间，德威的电池直接飞出但是本体并没有受到什么损伤，所以还有一局的机会。第二次交手，比赛开始，德威连续的翻转进攻，把电池自己甩出来了，非常的可惜连续2次的电池脱出，并没有展示自己真正的实力就被淘汰出局了。那么恭喜考伯特成功晋级决赛。好的，4强的第2组比赛，美沃奇对战博士。美沃奇经历了上一场这么激烈的对抗不知道状态保持的如何。进入比赛场地，一个发力直接将对方头拧断。哇，美沃奇状态十分神勇，在和弗莱克斯大战3个回合之后还能有这样的力道让我们恭喜他成功跟考伯特会师决赛。好的，最终决战由美沃奇对战考伯特。美沃奇的第一款电钻大约在1925年生产，距今正好是100年，而考伯特首次推出电钻工具则是在1998年，可以说是老将对战新秀看看最终的决赛结果如何。好的，选手准备就绪，比赛开始。双方瞬间的发力旋转，是螺栓断了吗？哇，两位决赛的选手一个发力直接把中间固定的螺栓拧断了。那更换了固定螺栓之后，比赛继续。双方第2次交手，我们拉高了释放距离，落地，考伯特直接碎裂，是释放失误了吗？落地直接被砸断了，这砸断的话要怎么算？我们来看一下回放。比赛开始，裁判松手释放，空中的发力，没有落地，还没落地，美沃奇就将考伯特的头拧断了。比赛结束，
美沃奇是我们这一届电钻大赛的冠军。非常强劲的表现，尤其是8强的对决啊，赢得非常艰难，但是好在最后一路披荆斩棘拿下了最终的冠军。不知道你有没有猜对啊？那本次比赛结果只代表本次参赛的电钻个体，胜负条件也取决于个体的使用年限和个体差异。所有比赛完全不符合产品的日常使用场景，也不代表电钻品牌的产品质量。那感谢各位的观看，我是中德流解说 Super 亚军，我们下个视频再见，拜拜。